累了吗？可惜，你怎么不来训练啊？我，你什么你？你明天不是要录节目吗？我跟你说，我专门分析了明天跟你对打的黑龙选手的视频，过来，咱们俩模拟一遍。我把明天要比赛这事给忘了。那我明天不是又得挨打？什么意思啊？练格斗哪有不挨打的？你是不是想偷懒啊？不是的，跟你说不明白。我今天不去训练了，你放心吧，明天那个人打不过我的。我们明天直接现场见，拜拜。糟了！我今天不应该让林文打我的，那许诺明天又得挨打。他被打了这么多次，他肯定要怀疑我了。不行！怎么办？怎么我得想个办法。我知道了，我要让他睡着，睡着的时候感受度就会降低。我要让他沉睡。怎么今天要喝这么多东西啊？就是最近我不是总是打拳吗？然后弄得你浑身酸痛，喝了这个茶就没事了。所以你又想去打拳了？怕我腰酸背痛，所以搞这一出。哪有？还有这碗鸡汤。小心烫。就鸡汤的味道，怎么了？比之前好喝。没有心熬了吗？一直来凭借防守和灵活战术取胜的他，今天却选择主动出击，让我们看到他拳头的真正威力，让我们期待他的精彩表现。真的错过了一场非常精彩的直播，蒙面女侠倒地认输。一开始我还以为是节目组设计的，我给梁志霄打了电话，他说他也很懵。蒙面女侠淘汰，纯属意外。可思议呢？可思议，他不是回学校准备毕业的事了吗？他还跟我说你今天身体不舒服，让我晚点来。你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突然之间感觉呼吸不顺畅，然后睡到现在才醒。
呼吸不顺畅，要不要去医院？啊，没事，现在已经好了。哦，那就行。你帮我问一下可思议有没有事。可思议能有什么事？你自己问吧。行，我问。我回来了。学校毕业典礼是忙到现在吗？嗯。你怎么在看这个？我问你，我为什么会睡这么久？你怎么知道我会睡这么久？还给周元信打电话让他过来看看我。我早上出门的时候看你睡得很香。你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想睡觉了。在节目赛制里，云珠有一张复活卡，只要他同意就可以复活思义，然后思义再和最后优胜者 PK 一次，如果赢了就可以和云珠打。把这次复活的机会给我吧，再帮我一次。从小他们都说你的天分高于我，没想到你连和我同台的资格都没有。可思义，就凭你还想救狂？我好像真的错了，爸爸，云朵，云珠，陈小哥，我先回去了。我虽然不知道你因为什么不开心，但你跟我来，我带你忘掉烦恼。可思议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，所以你今天才这么不开心？你刚才是因为我笑了而开心吗？是。你呢？你还没有回答我，你为什么不开心？我可以不说吗？可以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我希望你相信我，无论你发生什么事需要我帮忙，我都可以帮你。真的吗？如果我伤害了你呢？你还会帮我？你怎么会伤害我？你不会伤害我。徐总，你以后一定要小心。也许外面有很多人想要伤害你。我知道，我一直都知道。不过，
我现在除了想保护好自己之外，还有。还有什么？别不开心，笑一笑就过去了。是你跟我说的，会笑的人更容易得到幸福。我希望你幸福。